变态，这样变态还是这样变态啊？不要！干嘛啦？有气啦！不，太阳底下竟然有这么肉麻的人，是怕人家夏天太热是吧？小易，儿童不宜，走了。好，阿姨叔叔昨天晚上也这样哎。你看我干嘛？叔叔绑起来了。那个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总之你记住，不接触、不妥协、不谈判、不嘻嘻哈哈，让我一个人就好。脸好红啊！是太阳大。